了一个漏洞。为什么很多双打运动员不管是进攻啊还是有些球往中路打，目的就在于让两个人在产生这个谁都可以接的情况下，可能谁都会放弃。嗯，也就是说在这个两人中间结合部这里呢，是比较薄弱的一个环节。那么比分又一下子拉开到4分，18-14了。那这几个球主要还是在前半场的接发球没有得到一些主动权。韩国的这队选手正在成李荣大，他们就是这个力量和速度上是比较突出的。对，主要是场上的整个移动比较快。嗯，特别是这小个子郑在成啊，嗯，真的是前后左右包括空中就是立体的。这是对啊，这个有一个追身打得非常巧，不是靠力量，靠落点让这个郑在成还没有闪开，而李荣大还没有上来的时候这球落地。嗯，这得有技术保障才行啊。啊，又追进2分，16-18。失误。哎呀，一人一个，对，下网球。在第一局的后半段哈，嗯，自己的一些失误，尤其在现在比较关键的时候，嗯，这两个失误还是非常可惜的。对，就第一局比赛开始的时候啊，蔡云傅海峰呢就像这个火苗啊，嗯，哎，还是燃烧起来了，而且呢继续往上加大火苗，但是过了中段以后呢，慢慢这火苗火势弱了。嗯，好球，平常训练的成果啊出来了，但是这个吊球呢却使得两个人都压到后场以后突然快速的吊一个往前。对对对，所以这个后边的重心没办法迅速的跟上。嗯，这就是可以体现郑在成、李荣大他们的这个速度啊真的占了优势了。对，好，第一局比赛结束，结果是21-16，郑在成、李荣大先胜了第一局。等一会儿我们继续观赏第二局的比赛。蔡云和傅海峰来说，嗯，要做哪些调整呢？因为第一局的比赛是前强后弱。嗯嗯，其实这里面的变化在于这样，第一局刚开始双方互有攻守，但是到了第一局的后半段的时候，韩国队又开始在前半场就是开始组织为让自己来进攻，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中国队呢又加上自己的一些失误，所以打得不是特别理想。嗯，那么作为在第二局我想最主要还是在前半场一个要能够跟得上韩国队的这种节奏。对，还有一个就是减少一些不必要的失误。我们从比赛当中现场我们也看到啊，韩国队的两位选手准备啊非常积极，场上的移动也非常快。对，这也是他们在这个比赛上所以能够找到机会。就是对，就他另外他呢从防守上来说呢很难让你找到他们的空档，因为他们两个人的这个互相的移动，互相的这个补位啊，他们的防守啊本身就非常好。嗯，然后最主要是他们有一定的变化啊，他们比如说一般的选手如果杀球对他们没什么威胁的话他们可以挑，但是傅海峰的杀球呢比较有威胁，所以他们有时候呢就是当你杀的时候我可以挡网，挡得好的话我就上去，然后我可能有机会，没有机会我再